乌军大规模打击俄本土多地区目标，操作无人机战场投俄军步枪。在哈尔科夫前线，俄军逃至距离边境2公里的地方挖站好，并开始使用 FAB-500 炸弹进行反击。梅德韦杰夫称，乌克兰必须承认现有边界才能进行谈判。3万俄公民不登记兵役，其中1万人被扭送前线当苦力修工事。乌克兰与欧盟签署安全协议，并与美国、以色列谈判，获8套爱国者防空系统。精彩资讯即将开始。6月27日凌晨，乌军出动大量自杀式无人机，分组编队袭击了俄罗斯特维尔州、莫斯科州以及比尔格罗德州。俄罗斯国防部表示，俄军夜间在这3个地区分别击落了4架、2架、1架无人机。其中，在特维尔州，据俄罗斯媒体巴扎报道称，乌军无人机先后2次袭击了特维尔州的一家化工厂。结合 X 平台流出的视频和特维尔州当局的报告显示，乌军无人机此次跨越了数百公里，袭击的目标是当地一家生产航空工业化学产品的工厂。报道称，目前已有相关的紧急专家在该地区开展工作，以消除乌军无人机袭击带来的后果。此外，乌军无人机还成功袭击了比尔格罗德州舍别基诺东部的一个工业大院。据称，这里是俄军近期向哈尔科夫发起进攻的主要过境点。在前线战场，乌军的反击也十分迅猛，如在哈尔科夫地区，27日，乌军第92突击旅的坦克兵驾驶坦克猛攻俄军阵地，即使被俄 FPV 无人机命中，他们仍在战斗，最终成功摧毁俄军，且安全返回己方阵地。俄罗斯 MTLB 坦克也被乌军使用无人机精准摧毁。目前，哈尔科夫的俄军已经被乌军驱赶至距离边境2公里的地方挖战壕，正试图保住这花费很大代价换来的微小战果。但火力军相信这毫无用处，因为乌军已不缺弹药，且有着非常离谱的无人机操作技术和战术。乌克兰团队曾于6月17到21日在巴黎举行的航展上展示了他们的战斗无人机 Fury PRO。据一名匿名项目代表透露，乌军的这款战斗无人机目前已在前线全面部署。我们在网络平台上看到的乌军无人机成功打击视频，有很多都是他的杰作，如他一次可发射1枚120毫米迫击炮弹，或部署 TM62 反坦克地雷炸俄军装甲车等。有趣的是，乌军还使用 Fury PRO 无人机进行了一些特殊的战场运用，如在其下方安装一块强磁铁，去战场上投俄军步枪，出乎了俄军工程师们的预料。据悉 Fury PRO 无人机由于专为各种任务而设计，因此它可以携带各种类型的武器和装备，如它能够携带最大15公斤载荷飞行 6.5 公里，或携带10公斤载荷飞行10公里。配备有日间摄像机和热成像仪，可确保在各种条件下进行有效的监视和侦察，且拥有多种飞行模式，包括带 GPS 的自动模式、带 GPS 的手动模式以及不带 GPS 的 Auto Hold 模式，为乌军操作员提供了极大的灵活性，其精度范围在3到10米之间，使其成为执行目标任务的可靠工具。总之，在战场上，乌军使用包括 Fury PRO 在内的多种无人机，极大提高了作战效率。俄军在哈尔科夫唯一的优势只剩下投掷 FAB 滑翔炸弹。在6月27日的战斗中，俄军就首次使用 FAB-500 炸弹袭击了哈尔科夫。据哈尔科夫地区监察官办公室主任费尔恰科夫称， FAB-500 航空炸弹的威力是俄军早些时候在哈尔科夫使用的 KB 和 FAB-250 的2倍。袭击造成3所私人住宅、1所高等教育机构的房舍以及乌克兰国家紧急服务局遭到破坏，4人受伤。而据乌克兰空军称，27日俄军向乌克兰境内发射了29个空中目标，包括导弹和无人机，其中28个被击落，只有匕首导弹没能拦住。在其他战区，俄军也是使用各式武器进行报复打击，如在顿涅茨克地区，军事管理局局长瓦迪姆·菲拉什金表示，俄军使用 BM-27 飓风火箭炮袭击了库拉霍沃，造成2人死亡，2人受伤。在赫尔松，据当地军事管理局6月27日报道，俄军在赫尔松州新沃隆佐夫卡用 FPV 无人机袭击了一辆汽车。局长奥莱桑德尔·普罗库金表示，俄军袭击了该地区25个定居点，造成1人死亡，16人受伤。在巴赫穆特，俄军使用焦土战术继续围攻恰索夫亚尔，但进展有限。乌军已经发动反攻，并成功将俄军赶出运河地区东部。不过，受俄军焦土战术影响，恰索夫亚尔军事管理局局长谢尔西乔斯在自由电台上表示，截至6月27日，恰索夫亚尔斯克社区仅剩643人。针对俄军战场投掷 KB、FAB 等航空炸弹，这唯一优势
火力军相信，随着爱国者系统的持续入场，俄军这点优势很快将荡然无存。据《金融时报》报道，美国、以色列正在和乌克兰进行谈判，以向其援助多达8套爱国者防空系统。据5位了解谈判情况的人士透露，美国、以色列、乌克兰的3国部长和高级官员已经讨论了援助8套爱国者的概要。该协议将标志着以色列与俄罗斯关系的转变。毕竟，鉴于俄罗斯在叙利亚的影响力，在援乌问题上，以色列迄今都是拒绝的。若是这项计划顺利实施，再加上到手的至少4套爱国者，乌军抵抗俄罗斯空袭的能力将得到重大提升。运输流程很可能是将爱国者系统从以色列运往美国，然后再运送至乌克兰。至于这8套爱国者的型号，据推测，很可能是以色列今年4月开始淘汰的，已使用30多年之久的8套爱国者 PSA-2 防空系统。接受《金融时报》采访的分析师表示， PSA-2 不仅与 PSA-3 完全兼容，而且以色列还为 PSA-2 系统储备了足够的拦截导弹。这些系统具有更远的射程和更大的弹头，若是顺利援助给乌军，他们将非常适合拦截从前线后方向乌克兰城市和军事阵地投掷滑翔炸弹的俄军战机。就连伦敦皇家联合服务研究所高级研究员贾斯汀·布朗克也表示， PSA-2 在远程拦截战机方面实际上比 PSA-3 更有用，因此他们在乌克兰会更有用。虽然我们都清楚俄乌战争的天平已经向乌克兰倾斜，但俄罗斯并没有放弃获胜的幻想。6月27日，俄安全委员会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在圣彼得堡的国际论坛上谈及了乌克兰和平谈判的条件，其大致可概括为：1. 乌克兰必须承认现有的边界； 2. 乌克兰必须保持中立，不加入任何对俄罗斯不友好的组织。梅德韦杰夫相当于重复了普京在6月14日提出的和谈条件，他们依然固执地认为俄军在战场上占据优势。此外，梅德韦杰夫还表示，俄罗斯不会攻击欧美，称现有的紧张局势都是欧美制造的。值得注意的是，俄军可能为了稳住自欺欺人的战场优势，又往前线送了1万人，不过这1万人有些特殊。据塔斯社6月27日报道，俄罗斯侦察委员会主席亚历山大·巴斯特雷金当天表示，俄政府近期发现了3万多名取得俄罗斯公民身份但拒绝登记兵役的移民，于是俄罗斯直接动手，将其中约1万人送往俄乌战场前线修建防御工事。对此，巴斯特雷金在27日当代俄罗斯移民政策法律会议上表示，此举是俄罗斯政府正在执行宪法和法律规定，称获得俄罗斯公民身份的人必须向军队登记，并在必要的时候参与前线战斗。说实话，进入5月之后，战场局势变化有点快。如今乌军在哈尔科夫逐渐将俄军反推出去，加上大量援助的到位，俄军所谓的夏季攻势恐怕将举步维艰。此外，也是从5月开始，泽连斯基不断出访，争取国际社会和更多国家的支持，像新加坡香山峰会、G7会议、瑞士和平峰会等等。援乌基调已经确定，而现在乌克兰将更进一步。6月27日，乌克兰在布鲁塞尔与欧盟签署安全会议。同一时刻，乌克兰还与立陶宛、爱沙尼亚签署了安全保障协议。荷兰首相吕特、波兰总理图斯克、德国总理舒尔茨也抵达签约仪式现场，表达对乌克兰的支持。欧盟27个成员国均表示对乌克兰的支持，甚至连匈牙利总理欧尔班也在现场主动与泽连斯基握手，并展开热烈讨论。据悉，这份名为《欧盟与乌克兰联合安全承诺》的文件，与乌克兰和北约成员国之间的双边安全协议有很大不同。该文件涵盖了军事、金融和外交援助等多方面，其中资金来自冻结俄罗斯资产的收益，这将有助于增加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如未来4年，乌克兰不仅会获得500亿欧元的经济支持，还注重长期防务合作。而6月27日当天，欧盟援助的19亿欧元的紧急援助基金，或许就是第一批。据欧盟委员会执行副主席东布罗夫斯基透露，2024年欧盟预计为乌克兰提供总额为159亿欧元的贷款。除了这19亿欧元紧急援助基金外，其他款项将采用定期付款的方式在夏季后交付。对于安全协议的签署，泽连斯基表示了感谢。他强调，每一个拥有共同欧洲价值观的欧洲国家都应该成为欧洲大家庭的一部分。乌克兰如此，摩尔多瓦如此，巴尔干半岛、格鲁吉亚也都如此。甚至泽连斯基还称，白俄罗斯也会在将来加入统一的欧洲，但他唯独没有提到俄罗斯。援乌基调已经确定，美国的610亿美元，欧盟的500亿美元，G7的500亿美元贷款，以及北约峰会的400亿欧元援助，再加上各国单独的援助，乌克兰未来一片光明。就比如在炮弹援助上，如今美国和欧洲的军工已经全力开动。
据悉，美国计划到明年实现每月生产10万枚炮弹，欧盟则要实现年产200万枚炮弹的愿望。又或是在声援上，塞尔维亚、匈牙利、亚美尼亚、格鲁吉亚都签署公报支持乌克兰，就连斯洛伐克也宣布加入捷克倡议，为乌克兰提供弹药，可见趋势愈发清晰。据路透社报道，6月26日，欧盟理事会轮值主席比利时宣布，在当天举行的会议上，欧盟各成员国大使已原则上同意针对白俄罗斯实施新一轮制裁。据悉，该制裁方案将与欧盟对俄罗斯的制裁相结合，从而封堵制裁俄罗斯的漏洞。任何试图规避对俄罗斯制裁的行为都会受到连带制裁。欧盟官员表示，白俄罗斯在这场制裁行动中充当了俄罗斯的后门，它将备尽物资从欧盟运往俄罗斯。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表示，绝不容许白俄罗斯成为俄罗斯规避欧盟制裁的一个通道。有了这个新的制裁计划，我们就可以加大对这2个国家的压力，使我们对俄罗斯的制裁更加有效。综合路透社、塔斯社报道，国际刑事法院25日曾向俄罗斯安全会议秘书绍伊古和俄军总参谋长格拉西莫夫发出逮捕令。至此，被通缉的俄罗斯大人物已达到6人。逮捕令指控他们在俄乌战争期间涉嫌犯下战争罪等。对此，俄罗斯方面表示反驳。俄联邦安全议会回应称，逮捕令是无效的，不具有法律效力。2023年3月17日，国际刑事法院首次通缉俄总统普京和儿童权利专员玛利亚·别洛娃。3月6日，俄远程航空司令谢尔盖·科比拉什和黑海舰队司令维克托·索科洛夫被通缉。如今6月25日，绍伊古和格拉西莫夫被通缉，通缉名单越来越大。逮捕令并不是没用，俄罗斯的国际形象和外交再次失分。一旦俄罗斯战败，逮捕令上的人恐怕都难逃干系。据 X 平台军队认可用户6月26日报道，波兰国防部长卡米什公开倡议，希望波兰能够加入到法德坦克和战斗机项目中。卡米什还表示，愿意加强法国和德国的关系，并强调波兰有兴趣在魏玛三角内进行合作。这意味着波兰可能会参与到未来作战空中系统和地面主要作战系统项目中。据悉，前者 FCAS 项目的最终目的是制造出一种更加先进的空中作战系统，以此来取代目前的阵风和台风战机。目前 FCAS 已经取得了32亿欧元资金的支持，整体项目也在有条不紊地进行中。预计新一代战斗机将于2028年或2029年试飞，后者 MGCS 项目是为了研发出更加先进的地面坦克，目前也处于技术开发阶段。据 X 平台军队认可用户6月26日报道，在2024年欧洲国际防务展览会期间，德国展示了新型装甲战斗支援车。据悉 ACSV-G5 能够满足各种现代军事行动要求，它保留了底盘的多功能性，确保车辆的模块可以在几个小时内更换，从而可以快速重新配置，以满足新的操作要求。在系统方面，其采用了最先进的尖端技术，通过看总线系统进行通信，能够更加灵活地实现系统范围诊断。在机动性方面，其配备了复合橡胶履带，在不同环境中都具有极高的灵活度，同时可以最大限度地减少震动和噪音，提高士兵舒适度的同时，还能够减少设备的磨损。其最为突出的就是防御功能，它有着极其坚固的外壳，同时简化了备件管理和维护过程，确保车辆生命周期更长。据军事评论网6月26日报道，今年4月3日至12日，意大利新型轻转旋翼机 AW609AC4 在加夫尔号航空母舰上进行了首飞试验，近段时间才公开宣布试飞结果。据悉，这段战机在试飞过程中，工程师先是利用其开发模拟器在合成环境中执行初始测试活动，随后又在不同条件下进行直线、横向、垂直等起飞和着陆程序的调整，获得的实验数据都远超预期。此次 AW609AC4 试飞试验的成功，可能会成为该领域战机研究方向上一个重要的里程碑。
据路透社6月26日报道，波兰、立陶宛、拉脱维亚、爱沙尼亚提议，为了免受俄罗斯的军事威胁，应当在其与俄罗斯和白俄罗斯的边境处修建一条跨国防线。据欧盟外交官的估算，这条防线的长度起码在700公里以上，修建成本最低需要25亿欧元。波兰和波罗的海3国认为，这条防线一旦建立，将有效保护欧盟27个成员国约4.5亿人口。毕竟，目前的俄乌战争充满了不确定性。谁也无法保证俄军是否会急跳墙继续西进或有其他动作，所以上述波兰和波罗的海3国希望欧盟其他成员国能够对其进行资金支持。其实这700多公里的防线早在今年1月就有了苗头。今年1月，爱沙尼亚、拉脱维亚、立陶宛就已经签署了一系列防务合作协议，其针对的就是在俄罗斯和白俄罗斯边境处构建防御工程一事。3方协定在必要时可共享军事设施和关键装备，比如共享美制海马斯火箭炮等。但是关于更多的细节，3方均不愿再过多透露。同样，对波兰而言，这也并非第一次提出对边境防线进行防御布置。今年4月份，波兰前陆军总司令斯克日普恰克明确表示，有必要在波兰和立陶宛2国与俄罗斯及白俄罗斯边界地带布置雷区，并建造防御工事。这位总司令认为，尽管现在还没有爆发全面战争，但有必要防范于未然。等到进入战争状态，再在边境地区建造防御工事，可能会为时已晚。对于此事，欧盟尚需讨论其中细节，后续情况火力军会持续关注。另一边，当俄军得知北约成员国有意修建边境防线，并且已经为此做出了实质性计划后，俄方除了做出单方面的口头反对部署核武外，似乎也没有其他办法。而且俄军在前线战场已经失势，随着时间的推移，俄罗斯将失去更多。为了应对俄朝的合作关系，6月24日，驻韩美军在韩国巫山基地公开展示特种战机幽灵骑士。据悉 ，AC-130J 由大型运输机 C-130J 改造，具有长时间飞行及空中补给的能力。同时，其机身可配备 AGM-114 地狱火导弹、GBU-39 炸弹等多种武器，能够在作战区域上空长时间提供火力支援。据悉 ，AC-130J 战机已于6月12日正式抵达巫山，并和美韩特种部队进行了联合训练。据美军方表示，此次部署该战机将加强与韩国的同盟关系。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对乌军无人机技术、俄军谈判态度以及扭送万人修工事的做法有什么要补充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